爸爸早就做好了独自面对生活的准备。爸爸打心底最想对你说，我亲爱的宝贝，这世上谁走了我都能扛，唯独你不行。我离开谁都坦然，唯独你我舍不下。我的孩子还没长成能独自翱翔的模样，我便必须活成刀枪不入、无坚不摧的样子。爸爸养你这几个字，爸爸从不是说说而已，你只管无忧无虑，没心没肺的长大，剩下的风雨爸爸来替你扛。